猴。哦，好棒，好。百步蛇，百步蛇。我都还没拿起来，你就知道这是什么？百步蛇。好棒。公鸡，公鸡。大红公鸡。大红公鸡怎么叫？咚咚咚。是吗？它的鸡冠呢？鸡冠。咕咕咕咕咕咕咕。好 ，OK。那飞鱼，飞鱼。是什么？飞鱼。飞鱼，很好。那请问这是什么？黄鸭。黄鸭。呱呱呱！黄色小鸭。谁要跟他一起洗澡？我要。哦，好棒，好。我全部都要跟着。真的。台湾猕猴，台湾黑熊。啊，到底是猕猴还是黑熊？黑熊。我全部都要跟他洗澡。好，我们再跟他一起洗澡。小红那个粉红野猪，粉红猪也可以呀。好，请问这是什么？小鹿，棉花鹿。棉花鹿，棉花还是梅花？梅花。我们有没有去鹿港看小鹿鹿？有。有哈，好，好，再来，请问这是什么？黑面琵鹭。哎，bingo 答对了，这是什么？来，台湾蓝雀。嘿，你竟然知道，好棒哦！全部都答对，那晚上都可以跟他们一起洗澡，好不好？全部都要跟他们一起洗澡。真的吗？这几次都要。再一次。好，再一次，好。这一局要给我。